好，大家好，这边是柯博文柯老师哈。好，那接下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就是我们已经把这个板子给接那个刚刚的那个变电的部分已经都接好了哈。那我们稍微看一下目前的状况，大概是这样子哈。就是正的部分，请接在板子上面整，然后就看各位这边是买4个的还是6个的哈，你就把它全部接上去就可以了哈。就看你是买4个还是6个的，全部把它接上去就可以了哈。所以各位看到是像这样的状况。好，那接下来的部分呢，那我们请你各位呢就把你的电池拿出来哈。一般来讲的话，电池会是像这样的一个状况哈。那我先把这个板子拿到边边。好，各位都看到你的你的电池会大概是像这样的状况。然后一般来讲，像这种电池呢，请注意一下它上面的接角，有人是会2个正的哈，就是那个接角有点特别啦，就是请你在买的时候，请你留意一下哈。留意什么呢？就是你这个接角是有的是加减的啦哈。然后加减的部分，请你稍微留意一下哈。就是这个颜色呢，你各位可以瞄一下哈。就是红色的部分呢，它看起来是就是左右的哈。然后黑的部分是这样子，所以你在接的时候呢，请你也要留意一下哈。就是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请你也要留意一下，就是正跟负的部分也要对齐哈。那一般来讲，它都会有附这种所谓的那个所谓的那个 power module 的部分哈，就电源 module 的部分。所以你在接的时候，请你稍微把它试接一下看看哈，就是知道它是正的，跟负的部分大概是怎么样去接哈。稍微看一下下哈，大概是先这样子部分哈。好，再来呢，可能手上会有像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东西哈，所以请你接的时候，请你小心点哈。我们看一下哈，红色的部分呢，你在接的时候麻烦请留意一下，你可以先试接上去，小心点哈，就是2条电路不要短线的哈，到时候接是这样子焊哈，就是我们先把它给焊上去哈，各位可以看到像这样把它焊上去，然后正跟负的黑跟红的部分呢，红的部分我们知道是电嘛，黑的部分是什么？是接地的部分，所以你在接的时候，麻烦请留意一下这件事情哈，不然到时候那个很容易烧掉了哈，就是非常容易会烧掉的这个状况哈，所以这部分麻烦你留意一下哈。好，那我们接下来的部分就稍微 OK 好，那接下来部分呢，请你稍微留意一下，然后并且把这2边的线呢把它给拨开哈，因为我们等一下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呢？主要的目的就是等一下要焊接到我们的刚刚的飞机上面的主要的板子哈，所以请你稍微把它给拨线拨出来，我们把这2边拨线拨出来哈，红的部分也是一样哈，好。请留意一下哈，还是一样老句话是哈，请你先留意一下正跟负的部分到底是哪一个哈。那刚刚小心一点，不要像柯老师一样笨笨的哈，碰到这个状况就麻烦了哈。好，所以我等一下看看哈。好，那所以麻烦请等一下，请你把它这样子焊上去就可以了哈。好，那我现在花点时间把它焊上去哈。好，那这个把它焊上去哈。
那等各位呢已经把这2只都给焊上去之后呢，我会建议就是你可以市面上去买这种塑胶套，或者是买那个防圆什么绝缘胶带哈。那各位可以透过这样的方法把它给加上去啊，避免说到时候因为不小心移动的话，把它给短路掉哈。好，那有些人问说，在这种绝缘，这种东西呢，它到时候怎么去因为我们管子把它放进去之后，它到时候怎么收缩呢？很简单哈，就简单的讲，如果说各位有打火器或者是电风扇的话呢，把它稍微吹一下哈，它就会体积越来越小，然后就会缩小到那个容量缩小就会缩小了哈，所以各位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哈。好，那各位就看到这2颗套子，就会把它放在这边，然后你稍微用个吹风机把稍微吹热一下，就会收缩哈。好，那我来稍微吹一下。好，那我刚刚用火稍微烤了一下哈，所以你会发现这个部分就把它收缩起来了哈，这样子会比较安全啦，以免说到时候电路跑出来哈。好，那我们在这边请稍微再留意一下，请确认一下你有没有接错哈，尤其是正跟负的，不然到时候你整个电路就会烧起来哈。怎么确认呢？刚刚有讲过嘛，就是这边的接角，请你接上去的时候呢，就是什么呢？红的要对红的，黑的要对黑的哈。如果接不上去，代表你线路接错哈。好，那我们接下来再把刚刚的这个板子再拿回来哈。这个板子我们把它拿回来。那请你稍微看一下这个板子上面的正跟负哈。那我这边的负是这边，然后正的是这里，所以等一下接的时候也是这样哈，我们都把它焊上去哈，正跟负的部分把它焊上去。好。那我们就把它焊上去哈。也是一样，小心不要焊错边了哈，就是正跟负的。对，到时候做的时候，请你要先确认每一个，反正红的就是正的啦，黑的就是负的哈。请你每条线，请你要确认之后才做这件事情哈，不然对啊，烧坏了就要得重来一次。好，这是第一个嘛哈。那另外一边红的部分也是一样，把它一并焊上去哈。也是一样，把它一并焊上去哈。好，然后这样子把它焊好哈。好，那这个步骤就完成了哈。好，那我们这边是柯老师，那我这段影片先暂时先暂停了，不然时间有点长哈。好。